大家好，我是微庄主哈。那么美联储呢，马上就要公布降息决议了，那么今天的视频呢，我就跟大家聊一聊降息之后呢 ，A 股跟港股的弹性谁会更大哈？我相信就是说，因为现在目前市场上呢，其实对降息的这个预期这个概率已经很高了哈，其实已经在市场当中表现出来了，对吧？那我相信大家肯定更想知道的是，就是说在这次降息之后，对我们手里的投资的资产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哈？那么这次视频呢，我会聊一下，就是第一呢是帮助大家去深度理解本次的降息的背景哈，然后应该怎么去理解从一个大的周期上去理解这一次降息。那么我也会聊一下美联储降息对美股的影响哈，还有就是说大家最关心的降息之后 A 股跟港股谁的弹性会更大哈？那么如果你听到最后的话，我还会给你们一些其他的这个提示。好，那么就是说其实呢市场上分析降息的研究报告很多哈，多如牛毛，非常非常多。那基本上呢，大部分的研究报告在分析美联储降息的时候呢，都是回溯过去40年，总结出3类的模式哈。第一类就是特殊时期，这是80年代初的时候，当时这个2位数的通胀被极限的加息打垮之后呢，就是这个通胀被彻底压制之后，开始大幅度的降息，促进经济恢复增长哈。这是那一次是特殊。然后呢还分了预防式的降息，什么意思？就是说经济并没有真正的衰退，但是经济增长确实是有放缓。那么这个时候呢，美联储就会选择小幅度的去降息，给你稳定这个整个市场的信心哈。那么这个时候呢，对股市大部分是利好的。那么第3种呢是被动式的降息，啥意思？就是被迫降息哈。那么在最近的几十年，主要就是2000年、2007年跟2020年，一个是互联网泡沫破裂，对吧？一个是次贷危机，一个是疫情的冲击啊。就是说这个时候呢，这个危机已经在台面上了，已经来了，他没有别的选择，他必须被迫降息哈。那么不仅降息，同时要配合财政的手段啊，双管齐下，在这个时候去救市哈。那么总结下来就这3种。但是其实呢，我们目前呢所看到的现在目前的背景是并不符合过去这3种。好，如果我们去看美国在过去呢，其实在过去这1年呢 GDP 保持3%的增长还可以，对吧？那么通胀呢是2.9%，什么意思啊？就是美联储它通胀目标是2.9%，就将近3了，等于说目前的通胀呢已经超过了它应该有的50%，其实挺高的哈。同时呢，股市屡创新高，现在估值非常非常高。换一句话说呢，就是说我们现在目前所遇到的情况，所看到的情况是，当然了，就是说经济是 OK 的，然后通胀高，然后资产非常繁荣。唯一不好的呢就是这个就业哈，相信大家也都最近如果有关心的话，会看到说这个就业数据出来之后，最后又大幅度的向下修正，也就是就业比较弱。那么第一次看到在这几种情况同时存在的时候发生降息，这是过去40年其实是没有过的降息的情景的。所以我认为呢，如果长期关注我的朋友就会知道，就是我们几年前就在讲目前这个情况不能以过去几十年的经验来看，而是要以什么时候呢哈？这条线呢是美债收益率哈，要以这个时候去对比。什么意思？现在呢是在一个大周期的利率上行期，对吧？在这个上行期会发生什么事儿啊？在这个上行期会发生什么？通胀往上走，债务规模非常高，然后通过通胀、货币贬值来消除债务问题，来解决债务问题，对吧？好了，其实跟这个时候是一样的，对吧？
本质上就是利率大周期整体向上，中间夹杂着短周期的下修。啥意思？大周期是往上，然后短周期这样嵌套在里面，对吧？当你经济不好的时候，美联储就会选择降息，但是在这整个的大背景下，其实是通胀越来越高的一个大背景下，明白吗？好了，那么如果我们要去看它对资产的影响，就不能单独去看这个时候了，对吧？我们要看这个时候。好了，那么如果我们把美国的股市跟这个叠加起来之后呢，我们会看到什么？就是说在这整个的上行期呢，有这么几次典型的降息，对不对？这些降息本质上是在一个通胀水平不断上升的背景下，由于经济衰退而产生的降息。那会发现怎么样？越降息通胀越高，不降息经济衰退。所以这一个过程是很难的，对吧？跟现在的情况是一样的。好，我们看哈，我们来简单复盘一下。第一次呢是53到54年哈，这个时候呢，就是说这个朝鲜停战之后呢，经济迅速的降温了哈，美联储降息。那么那个时候呢，股市是在战后的低位，就是它估值很低，然后那一次降息就成了牛市的一个怎么样起点，在过去几年几乎翻倍了，对吧？大家可以看到。然后是57、58年这个时候哈，那个时候呢衰退，也是经济衰退，通胀在3%以上，跟现在差不多，对吧？那个时候是被迫宽松，股市先怎么样？先跌了20%，但是由于估值并不是很高，所以之后快速修复，来了一次 V 型的反转，全年呢反而涨了35%，但是前面下跌也蛮严重哈。然后就是这一轮，我们来找它的规律哈。1966年呢，也是经济往下走，然后通胀3%到4%，对吧？然后它在这个经济放缓下降息，道琼斯指数当年就跌去1/4。好，然后呢就是长期的横盘，这是在高估值背景下的降息，明白吗？然后呢，你看在我讲的时候，大家要跟着这个思路哈去找这个规律。然后呢是1969年到1970年，那个时候也是经济衰退，但那个时候的通胀已经不是前面那几次的3到4了，这个时候已经是6了。也是在这么高的情况下，经济往下走，所以被迫宽松。但这个时候怎么样？股市同样跌去1/3，美国就进入了滞胀的年代。滞胀什么意思？通胀高，通胀很高，然后经济很一般，对吧？好了，那么我们总结前面这些地方哈，就这些地方产生的这些，在一个大周期通胀上行的一个背景下，由于经济衰退，美联储不得不降息，可是降息之后通胀又不可控，对吧？它就是一个循环的哈，恶性循环。那么我们如果是去看股市它怎么表现，我们会发现怎么样？在低估值加衰退当中去降息，可能是股市复苏的起点。如果是在高估值通胀没有控制住的情况下去降息，只能是短期的一个喘息，随后是更深的调整。那我觉得目前的情况，美股的估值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哈。我们并不能说啊，这次降息之后市场一定会怎么样，但是我认为现在即使是还有狂欢的话，也不会持久哈。如果说你看港股跟美股的套利 K 线，其实美股很早以前就不值得去参与了，不管它是不是在绝对值上去下跌，对吗？但是呢，有一点哈，还有一些方向就在全球范围内，还有一些方向是可以去做的。什么意思啊？
就是说美国的未来呢，大周期的方向是利率上行，刚才我们讲过了是吧？这样上行，然后呢，小周期波动呢都是被迫宽松，最终的结果仍然是通过通胀跟货币贬值来稀释债务。大家都知道，现在美国债务占它 GDP 的120%多了，对吗？它现在支付的利息比它的军备费用还要高，是不是？好了，那么在一个大通胀的背景下，股市估值又比较高的情况下，怎么样？大宗商品，全球大宗商品会走出很长时间的行情，并且大宗商品的相关股票也是这样。但相关股票在资源品牛市当中涨幅虽然非常可观，可是它在牛市当中它的波动也非常非常大哈。这个我们之后再讲，就是说它回撤甚至达到50%-60%以上，所以做资源品，就全球包括美股资源品相关的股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控制风险。好，那我们就说完了哈，这个降息。那大家说，那大家都去预测说啊，今年会降息几次啊？比如说3次，对吧？或者是什么？我觉得啊，其实不需要那么去抠。它这一次、下一次降多少，下下次降多少，我们只要知道这个大方向，这个大的利率周期是往上走，要嵌套着往下走的小的这种周期哈。那我们也知道，就是说，现在目前呢，鲍威尔的任期会到明年中，对吧？那么在这3个候选人当中，基本都是鸽派，啥意思？就是鸽派到最后。就是会怎么讲，就是让通胀，就是让利率往下走，坚持很长时间哈，然后呢通胀就往上走，最终进入滞胀，就是走资源品市场哈。所以这是一个未来几年的一个大方向。好，那么港股如何表现呢？同样，其实港股比 A 股更好分析在哪里哈？港股它的起点比较早，上个世纪50-60年代它就可以看到哈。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在港股在这个美债往下走的时候，对吧？这个港股它的方向是怎么样？那我想跟大家讲，就是说港股跟 A 股相比起来呢，它有2个不一样的地方。第一个呢是怎么样？它是一个金融港。好，它的资金进来会更容易，所以当你美联储降息的时候，当你全球流动性开始往上走的时候，香港相对于 A 股来说是更容易承接这些资金的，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我们之前讲过不可能三角，对吧？就是说在这个汇率的选择上，那么香港就选择固定汇率，什么意思啊？就是你股票估值下面不是有利率嘛？这个利率它是跟着美国走的，就是它的这个利率是跟着美联储降，它也降，好，这样它才能保证它的这个汇率挂钩是稳定的，对吧？好，那么说我们说在股市估值的模型当中，它分母往下走，是不是整体就会往上走？它的弹性更高。好，所以在逻辑上去推断的话，其实港股应该是比 A 股的弹性更好的，对吧？这个老朋友应该都知道，因为前面基础知识，如果这里你听不懂的话，就看我前面的视频跟直播哈，因为这个东西有很多知识包压缩在这里面，我抛给你，不可能在一个视频当中全部都讲清楚哈，但是你可以知道一个大概的一个逻辑。如果想深挖的话，可以去看我的历史文章，看我的以前的直播哈，直播里讲得很清楚，特别是圈子里面哈。那我们说呢，我们来统计一下哈。就是说在那个时候呢，就是在这个主要的几个就在整个上行周期，我们说这里不能比，我们要比的是这里，对吧？好了，在整个上行周期的降息期间，港股是怎么表现哈？第一次我们可以去对比的，它一共降息了120周，降息了44个 BP。恒指的涨幅是200多，好，第二次是14周，同样的变动，涨幅是44，第三次是46周，然后这个变动是52个 BP， 基本上是横着走的。为什么横着走？因为到这个时候港股已经涨得很高了，大家可以看它这个
这个蓝色哈，它港股在那个时候涨的已经就是说它的估值已经很高了，对吧？所以说当它估值比较低的时候，如果它的降息周期又长，幅度还行，它的涨幅它的弹性是非常非常好的。这是我们从上个世纪50-60年代啊，60年代到70年代的复盘去看的。好哈，那么其实呢，我们再来看 A 股。好 ，A 股港股会跑赢 A 股，从一个大的方向上，这是我们刚才的结论，对吧？好，这个图呢，我也想给大家看一下哈，看这个图。这个图呢是港股跟 A 股的套利 K 线。当这个 K 线往上走的时候是港股跑赢， K 线往下走的时候是 A 股跑赢哈。那么经过我的推算，至少港股应该再跑赢1年左右，可能不到1年左右，其实正好是差不多一个降息周期。也就是说这一次之后的，我不是说下1个月哈，或者是下1周，我就是说在之后的一个以年度为单位的一个这样时间周期上，港股的弹性会比 A 股更好。好，那我们看那 A 股呢？好，在这儿我想给大家聊一下，就是说这个估值问题哈。看哈，我们说如果红利的话，红利是不是就是说它未来的收入稳定，对吧？我们说用这个现金流，比如说到年底的时候1块钱，然后除以一个这个利率哈，然后第2年呢也是1块钱，因为它稳定嘛，对吧？然后除以这个1加上这个利率的2倍，对吧？然后这样往下算，然后折回来，这有一个估值。我这么讲大家可能有点乱哈，这个是算这个折现值哈，就是叫 present value 哈，听不懂也没关系，我就讲一个大概。但是如果是成长股怎么样？这里就是1，明年就是2，因为它有个假设，对吧？这可能这就是4，对吧？它成翻倍。那么当这个利率往下走的时候，是不是会更利好？因为这越来越大嘛。越来越大这个数据，所以哈，总之就是说，当你利率往下走，你流动性出来的时候，那个资金更容易往成长那边走。如果你简单理解的话，如果你从估值的话，就是按照这个公式去理解。总之就是说，从一个大方向上来看的话，它是更利好成长。可是呢，我们讲说，我们不能说，我们回去看过去50到80年代的那个美股哈。难道这就是说降息它市场就一定上涨吗？或者降息它市场就一定下跌吗？没有，还要看你市场的位置，对吧？你市场的周期位置，你的估值的周期位置走到了哪里？同样的，我们这个时候虽然理论上来看，好像成长会走更好，但是我们也要再去验证一下这个成长是不是在整个 A 股当中，相对于整个 A 股，相对于其他的风格，对吧？包括价值，包括什么，它的趋势是往上走。那么从这个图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通过我的推算，我认为成长至少会跑赢1年左右。好，这是一个估测。如果说跑太快，可能就半年，但是我们到时候再看它走到那个位置，我们自然就会判断出来了，好吧？那么我们刚才在开头的时候呢，也讲说怎么样？刚才这个图，这个是成长，这个是成长，好，这是成长。刚才这个是港股，是恒生指数跟 A 股的比率，好，也就是说这个恒生指数会跑赢1年左右。然后呢，这个成长呢也是这样。好，经过我的测算，好，那么我们就最后呢，我刚才在视频的刚开始的时候，我就讲说到最后还有一个tips， 就是说给你们一个提醒哈，我们只是讲一个大方向 ，A 股的弹性强还是港股的弹性强，可是我们在整个中间有反复穿插，就是说你宏观的一个因子的变化对你市场的影响是不确定的，依旧要看你市场整个的估值周期是走到哪里，对吗？那么在港股内部跟 A 股内部也一样，有的港股的
方向已经跑得非常非常超前了。好，那这个时候这个方向，这一个行业的弹性就有可能是 A 股高于港股。听懂了吗？就是在某个行业上，可能 A 股的弹性会更高，因为港股已经超跑了。好，这个行业组团的朋友应该能猜到哈。好，那我们来总结一下，就是说这一个视频大概讲了什么哈？就是说过去的美国的利率整个周期是这样的，对吧？大家总拿这一段来去聊是错的，应该对比的是上个世纪50到70年代。那么在上个世纪50到70年代，每一次降息的时候都是因为怎么样，要去救这个经济衰退，虽然是通胀超过了美联储要控制的那个目标，对吧？那么每一次降息对美股的影响是不一样的，美股估值低可能是牛市的起点，降息可能是牛市起点，美股估值高怎么样，它就是到后面还是会深度调整，它的行情是不可持续的，对吧？这是对美股。那么对于港股跟 A 股来讲，港股的弹性会更高，因为它是怎么样，它是一个更自由的金融港口，而且它的估值、它的分母、它的利率是跟着美国走的，对吧？好，那么 A 股当中的风格呢来看呢，是成长会比价值走得更好。好，因为这个利率往下走，流动性放出来是更容易放到更往这个成长上面去走的，包括刚才我们讲那个公式哈，怎么去理解它的估值。那么在某一些行业上，有可能 A 股的弹性要比港股更高。好，大概率上，如果在港股它前一段时间已经超跑了的话，它的估值已经很高了的话，好，这就是今天的我紧急给大家在降息之前讲的一个关于这个整个的市场哈。其实我也提到了机会，提到了风险，包括美股那边的，其实资源股目前也是超涨，是有风险的。好，所以呢，如果你是海外的朋友，也可以就是关注一下你投的那个方向的位置，好吗？如果你有更多的问题的话，请你在留言区留言。更多投资策略分享，请关注微信公众号“微微庄主第一策略圈”。